兄弟们，今天啊，我要用三个理由来告诉你，花20万为什么不买一汽大众的迈腾而选择 ID.7。这第一个理由啊，就是如果你受够了过去大众传统的套娃式设计，那么我强烈建议你来看一下这一台新能源的 ID.7。我们从前脸可以看到啊，它已经做出了有别于过去燃油车的整体设计，看起来更为的优雅动感。那么至于车身的侧面部分呢，如果我遮住车标，你从远远的看过来，你绝对想象不到它是一台大众，而且它的门把手位置呢，还创造了很多小心思的设计。比起像现在一些隐藏式的门把手，这样半机械式的门把手呢，我个人感觉是更喜欢的。而且它不光支持电子，同时机械也可以开门。对于外观部分 ，ID.7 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设计，就是它的尾箱是采用了一个掀背式的尾门，整体看起来也更为的优雅，当然实用性也拉升了不少。那它的第二个优点，比起家族其他的燃油车，这一台 ID.7 的内饰设计极具科技感。如果遮住车标的话，你真的很难想象它就是一台大众。那么首先这台 ID.7 呢，它换装了更大的一个中控屏，整体看起来科技感非常的明显。同时呢，它的这块天幕也非常有意思，可以进行一键隐藏。这样的好处呢，无疑可以让你避免烈日的暴晒，同时你又可以在夏日想看风景时就看风景。这第三个优点就是 ID.7 的空间非常的巨大。相比起它的竞争对手比亚迪汉来说，虽然他们的轴距同样都达到了2.9米，但是这一台车的车高明显要高一些，所以你的头部感觉呢会没有那么的压抑。而且据了解啊，这台车的底盘和座椅呢进行了一些特调，所以呢它在避免电池侵占到人体的乘坐空间，所以你会发现它的腿部空间也相当的优秀。所以说花20万买一台兼具了科技感同时又带了家庭属性的 ID.7， 你觉得它值吗？